大家好，这里是土拨鼠杂技的 YouTube 频道。今年年初，我曾经做过几期节目，和大家聊了聊有关时间、空间、质量和引力的问题。但其实我对那几期节目并不是很满意，总有种没说透的感觉。就比如关于时间的那期节目，我在那期节目里主要聊的还是相对论效应对时间流动速度的影响。而相对论之后的新理论对时间的新认识都没有涉及，所以今天我打算再和大家聊聊时间这个话题，让我们看看相对论以后的理论，就比如量子力学、量子引力论、量子宇宙论和宇宙信息论是怎么解释时间这个概念的。其实，在人类历史的很长一段时间里，对时间的概念并没有一个清晰的认识。人们能够认识到的只是时间的某些特性，而且人们对时间特性的认识也是在不断发展的。在史前时代，人们通过影子的长短来推断白天的时间，通过月相的变化推断一个月内的时间，通过四季的变化推断一年内的时间。正是通过对这些自然现象的观测，人们把时间理解成生命和自然规律的一部分。文明诞生以后，在美索不达米亚和古埃及，人们通过观测太阳、恒星和月亮，建立了历法，并把它们和农业、宗教紧密地关联了起来。古埃及人提出了永恒流动和循环的时间这个概念，这是人类最早的关于时间的线性和循环的概念。而在古希腊，亚里士多德则认为，时间是事件变化的尺度，没有事件就没有时间。这种观点和现在的某些对时间的认识已经非常接近了。基督教盛行欧洲之后，时间被认为是神创造的一个线性的过程，和天空、大地一样，是永恒存在、匀速流动、周而复始的背景。文艺复兴后，直到近代，经典物理学得到了极大的发展。这时，时间成了一个独立于空间和物质且绝对存在的物理量，它会以均匀的速度向前流逝，而不依赖观察者，也不受任何物理事件的影响。因此，不同于力、速度、压强这样的导出物理量，时间被认为是一个基础的物理量。这时，人们对时间的理解就有点像老式电影拍摄点里拍摄开车画面时流动的背景画布，是一切事物和事件的活动背景，而事物和事件则是演员在时间这块流动的背景画布前尽情的表演。时间来到了20世纪初，1905年，爱因斯坦提出了狭义相对论。在狭义相对论里，人们对时间和空间特性的认识发生了重大的变化。时间虽然还是个基本物理量，但已经不再是绝对的。空间上的速度会对时间的流动速度产生影响。按照狭义相对论，在一个惯性的宇宙里，真正不变的是时空，或者更准确地说是四维间隔。时间和空间只不过是时空在时间轴和空间轴上的投影而已。在狭义相对论的宇宙观里，时空就像经典力学里的时间一样，是平直固定的，而时间则可能因为观察者所处的惯性系的不同而不同。也就是说，时间可能因为速度的不同而产生变化。到这儿，人们对时间特性的认识第一次被彻底打破了。时间原来并不是固定不定的，它可能因为物体的运动速度而发生变化。然而，不久之后，爱因斯坦又提出了广义相对论。在广义相对论里，对时空这个概念的认识也发生了重大的变化。它从狭义相对论里是平直固定的存在，变成了可以因为引力而弯曲的存在，而取代时空原来位置的是度规张量这个新概念。在广义相对论里，度规张量才是固定不变的，而时间不仅会受到运动速度的影响，也会受到引力的影响。但直到此时，时间依然被认为是一个基本物理量。如果我们把狭义相对论和广义相对论结合到一起来描述时间的特性，就是时间是一个单向流动的背景，
但是时间的流动速度会受到物体运动速度和引力源的影响。运动速度越快的物体，时间流逝的越慢；离引力源越近的物体，时间流逝的也越慢。引力源越强，它周围物体上的时间流动速度也会越慢。聊到这儿，我不由得想起，很多人都知道，为了保证 GPS 的定位精度， GPS 卫星上的原子钟必须要考虑相对论作用的影响。但他们大多是按照大学学习普通物理里的狭义相对论认为，由于卫星的运行速度比较快，因此卫星上的时钟走得比地面上的时钟慢。但其实速度固然会对卫星上的时间的流动速度产生影响，我们还不能忽略的一个影响时间流动速度的因素是引力。由于卫星离地球这个引力源比较远，根据离引力源远的物体上的时间流动速度快的原则，卫星上的时钟走的应该比地面上的时钟快。那么卫星上的时间的流动速度到底是快还是慢呢？对这个问题，我们其实是要通过计算来解答的。我们知道 GPS 卫星一般运行在距地大约2万公里高的轨道上，在这样的高度下，它绕地运行的速度大约是 3.87 公里每秒。由此，根据狭义相对论，我们可以算出卫星上的时钟每天会比地面上的时钟大约慢 7.2 微秒。但因为离地球这个引力源远，卫星上的时钟每天又会比地面上的时钟大约快 45.9 微秒。综合考虑下来，卫星上的时钟每天会比地面上的时钟快 38.7 微秒。而这 38.7 微秒会使卫星定位产生 11.6 公里的偏差。仅仅通过这个例子，相信很多朋友就能够知道认识时间特性和本质的重要性了。然而有趣的是，当人们对世界的认识进入到量子阶段的时候，对时间特性的认识又发生了新的变化。量子力学和量子场论对时间特性的认识回到了经典力学，认为时间是一个稳定存在、永恒流动的背景。现在矛盾来了，在宏观世界，人们已经通过无数次的理论分析和实验验证，证明了相对论的正确性。但在量子世界，理论和实验也证明了量子力学和量子场论的正确性。时间这个单一的物理量，为什么会在宏观和微观体现出2种截然不同的特性呢？为了解决相对论和量子力学的矛盾，我们需要新的理论来解释时间的本质。介绍到这儿，不知道大家注意到没有，从经典力学到量子力学，人们都还是认为时间是一个基本物理量，是一切事件发生的背景。但这种认识很快就会发生改变了。最早做到这一点的是为了统一相对论和量子力学而诞生的量子引力论。在量子引力论里，时间不再是个基本物理量，而是变成了大量量子纠缠后的统计结果。2021年，意大利和加拿大的科学团队的量子钟纠缠实验显示，当2个量子时钟发生纠缠的时候，时间流逝对他们来说就不是绝对的，而是会相互影响。2023年，美国 NIST 的光子纠缠实验更进一步地向大家展示了时间的量子特性。所有这些实验似乎都在告诉我们，时间也是量子化的。我们知道，在量子世界里，一切都是以几率波的形式存在的，因此量子化的时间也是一种几率波。换句话说，就是在量子尺度上并不存在时间这个概念。如果在量子尺度上时间并不存在，那么时间又怎么会在宏观上表现出来呢？对于这个问题，多数量子引力论学者认为，时间只是量子与环境之间发生关系而产生的顺序感，或者说，时间只不过是大量量子纠缠后所涌现出来的结果。这就好像当只有一个水分子的时候，是根本谈不上湿这个概念的。但是当出现大量的水分子之后，湿这个概念就产生出来了。如果我们把这种解释再和热力学第2定律，也就是熵增定律结合，就能够解释为什么我们在宏观上无法观测到时光倒流的现象了。
因为时间流动的方向就是熵增的方向。除了量子引力论，后来出现的量子宇宙论、宇宙信息论也对时间的本质提出了自己的观点。在量子宇宙论里，时间是宇宙状态变化的标尺，或者可以把它理解为宇宙从高密度状态逐步演化的顺序标签。而宇宙中的时间流动实际上就是熵在宇宙尺度上增加的体现。按照这种观点，时间在宇宙大爆炸之前是不存在的，这就好比地球上的南极点，在那儿是不存在南这个概念的。而在宇宙信息论中，时间又变成了信息变化的印记。按照宇宙信息论，宇宙可以看成是一个巨大的量子计算机，每一次量子操作都会产生新的信息，而这些信息积累出来的计算过程，就是我们所感受到的时间。尽管以上几种理论对时间本质的看法不太一样，但他们都否定了时间是基本物理量这一既有的观点，认为时间是一种与变化、熵、信息增长等过程相关的统计学的涌现现象。就比如单个分子或原子是没有温度这个概念的，只有运动的速度。而当无数分子、原子的速度分布被统计出来之后，才出现了温度这个概念。同样的，在单个量子看来，并没有时间这个概念，只有当无数变化的量子被统计的时候，时间这个概念才真正的出现了。好，关于时间，我今天又和大家做了一次交流，让大家能从更多的领域对时间的本质有所了解。不知道您在听了之后有什么别的想法，欢迎您给我留言，咱们可以一起讨论。在节目的最后，我提醒您，这里是土拨鼠杂技的 YouTube 频道，请您订阅我的频道，打开小铃铛，这样您就能收到我节目更新的通知。同时也欢迎您转发、评论、点赞。咱们下期节目再见。